咱们看看给他们买点啥药。有点咳嗽，淌鼻涕，哎呀，大黄鼻涕，呲溜呲溜的。鼻子干不干呢？不干，上呼吸道干。有的也是干。有的也干啊。流感和那个呼吸道上呼吸道感染。是不是流感、感冒？那怎么整？你有啥好药不？好几个。家里消毒剂有没有？有啊。消毒天天消，我们天天消毒。你看看，你给整有没有啥好的那个药方啥的？稍微给我整对症点，现在是属于选个适合。你那窝壳那药挺好使。你那窝壳那药还挺好使，那不咋的。就那窝壳药，2年没保质期。那你那个从他出厂那天哈，这都有日期啊，这是21年3月的，到23年3月。行。这个日期。这是什么药啊？这是20年4月到明年4月，还有接近1年的期限，10个月的期限。你说他俩得分别注册一面一针啊。一面我知道分别注册，就是管这个就是感冒的这个。你家那个狗它是上呼吸道感染，不光是感冒。我知道。这打一针呢？这个打一针。你拿棉条儿，有都有。棉条棒蘸那个肾上腺素有没有？肾上腺素。揣没揣点儿？啊？没有。你没揣点儿？拿那个肾上腺素啊，肾上腺素从那个用棉签把它那个鼻孔那个鼻涕给它清理干净，把这个肾上腺素一支，给它把针头一挖给它推进去啊，从鼻孔推进去。从鼻孔，就是一支一个呗，就推一个鼻孔里就行呗。这个能磕10只能10个的呗。10条狗的，这个用疗程吗？啥的？还是就打2-3天就打一次就行啊？这个2-3天，一天一遍，3天一个疗程呗，也是。对。你可以早，就是说这个注射打针这个可以早一遍晚一遍啊。这早一遍晚一遍啊。都是1毫升打10斤狗。10斤狗打1毫升啊。10斤1毫升，它这是几毫升的？这个是5毫升，它是5毫升的，那就是大狗就是一只，大狗就一只，50斤的，50斤以上的。小狗的话就是一半。40斤多点。大狗。这个得需要1只了能才行，因为它是5毫升的。对呀，它不是50毫升的。对，就像这个是打半只就行了。这个咱知道，上回咱拿不这个吗？窝壳药吗？这个宁可不能超过半只啊。不能超过半只啊，40-50斤，也就是打4毫升就够。我知道，上回咱们那是一管打3个小的，一管打3个，一管，大的是一管打2。那要是说30多斤、40多斤，打2，可以打3。啊，大的打2，打3个狗也够，打3个也够。这意思啊，打3个。你看这个就是打1只呗，这个一个狗打1只，这个40斤以上的就是打1只，小狗就是两个。就是属于有的俺家狗吧，有的是60多斤、70多斤、80多斤、100多斤的，还有。那就看剂量。100多斤就得打2只了。行，回去我知道。行。多少钱？按毫升来。那你这个够吗？这个现在10只啊。这个是10个的。打2遍吧，给它早一遍晚一遍吧。你还缺点药。你这个它现在有传染的情况，有传染倾向。对，你看看，你说是不是比上医院省钱多了？你要上宠物店呢？啊。一天就得100好几200。一天得将近200块钱得，有的时候。那个这个老板说了，说那个他给咱们开的药能省不少钱。如果要上宠物医院的话，说一天呢100多，
他这开点药，能省不少钱。它主要好使啊，上回咱打那个窝壳，你都好了呀，好了啊，是不是？啊，行，你在他这儿买点药，咱回去打。你那个你再拿一盒。哪个？啊，要不配不上套。这个那蓝的？对，这个呗。他要是说发烧不吃食，那就有犬瘟热的倾向了。那个你怎么着？先打他俩啊，先打他俩。你要是说他吃食正常的话，就是说不是特别严重的话哈，光用他俩就行。如果说要是严重的话，就得配他俩了，上午下午分开啊。上午下午。这个大鼻涕那得用。对。我有一个狗啊，是怎么？现在不吃苦，完了也走道还行，也是淌大鼻涕，完了发干。让他俩打。用他俩，这个是20斤打一只啊，他俩也是一面一针，反正这俩是。那个狗是30多斤。这狗现在30多斤。一样打2只，这个打2只，这个打2只，也是分别注射啊。比这个药呢，比这2种药呢稍微贵一点。我们昨天上医院了，查了，就是他就是大鼻涕，完了他那个宠物医院说是肺炎。那要是肺炎，他们100%会发烧。对，发烧有点发烧，会产生高烧，腹式呼吸，有点发烧，完了大鼻涕呼呼的。那个他不是他发烧不一定就是肺炎，但是如果说要是说传染病全查了没有？支原体肺炎的话哈，它一定会就是脏器就是肺部感染，肺部感染它也一定会产生就是呼吸困难，就是腹式呼吸。他一定会产生气喘。对，他这个嘴哈哈哈哈那样。那你就现在打他俩就行呗。正对症。正对症哈，那行。这个多少钱？你在咱家有啥我就给你解决啥。昨天他不给开的那个药。50块钱一盒，他俩。这个是。不是，他现在有一个，我就是先拿这。那有一个就是一样，拿一盒就够。拿一盒。对，一样先拿一盒，打上看看。这个你看看这个多少钱？这个。这个最低给我15啊，到底儿了。我是卖20多的。他那点写的是25。这个给我30块钱就行。都是底价，这个10块钱一盒啊。他俩100。30，这是30，这个。这15啊。对。这俩30。50。这是60，这是30。先拿80。一盒是这够不够？这个是最。先拿够用。不够你再来取。对，不够再来取呗，咱也进。50、80、180呗。对，180。对。你这要上医院，那几个180的。他俩下午啊。他俩下午，这俩头5呗。对，先打他俩。行。这个药能啊，你得慢点抽。好，走吧，回家咱俩就给他打上。咱们现在到家了啊。这头午打一遍，下午打一遍。这个大鼻涕的给他抽一个，你就直接搁那抽也行。抽进去。200。走了啊！咱那个药啥也兑完了，咱们给这几个感冒的狗咱打针去啊，都齐了。哎，不是好吃的啊！来，小白来，没事。老吃的。好的。
听话听话听话。发怒。哎呀，往鼻子里打的啊。来来，右边，来。一个人有点整不住他了啊，大狗。一半儿，一半儿，好了，就完事儿了吗？妥妥的。啊，好了，这个毛孩打完了，我这今天视频做这儿了啊，就说那不能不老旧啊。